军人甲副中心每个月拢会请受助家庭来领取补助金，同时嘛会有一挂爱心证书提供物资，或者个家庭再登去使用。即回就有食品业者提供大约1000罐的牛奶含果汁，互因来补充营养。但考虑疫情，甲副中心总原本一天就会当完成的工作延长到3天，采用分流的方式避免群聚状况。一罐一罐冰凉的果汁，这拢是食品业者趁着家户中心发送辅助金的时阵，另外准备要让受助家庭来享用。同时嘛，有来自地方的家户委员提供白米等民生物资，希望这挂家庭在这波疫情之下，会有齐全的物资渡过难关。因为家户中心有发放这样的物资，所以他们也特地关心帮助的这些家庭的孩子们的营养分，还有在家里需要的饮料，所以他们特地送来将近1000罐的鲜奶，还有新鲜的果汁。那另外还有像副议长苏俊豪，还有土库的谢俊煌委员，那他们也及时送来白米，还有其他的一些民生物资。那我们都会在今天把这些物资发放出去。这边也代表家福这边，谢谢大家。因为有家福中心帮助我们，我们都有改善一点点。现在疫情这样这样子有这个物资也是差很多，对不对？对的，有差很多，因为我们都不用买米，也不用买什么。对，因为有家福中心帮忙我们都有米。因为考虑到疫情的影响，所以家福中心也将原本一天就应完成的工作延长到3天，并且采取分流的方式避免群聚的情况。另外，若是有需要甲受助家庭接收的时阵，更是会倾向归宿的防护设备，以免有染疫传染的机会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就避免群聚，跟我们要做好防疫的措施，所以我们就把这70物分散成3天。那我们针对个案对家庭服务的部分，我们还有特别设置的进出的消毒盆，消毒水盆。那我们还在跟家庭服务的时候，还有使用那个防护面罩，那甚至我们跟家庭比较近距离接触的时候，我们还会斟酌使用防护衣，来减少一些群聚的现象。希望在这波疫情的期间，能加减啊帮到受助家庭一寡忙，让因在即卖难关之下，有齐全的物资度过生活。记者李不迪昌报道。